接下来我们来看一下细分定价，这个和刚才的这个价值定价非常相似。细分定价在这里仍然我要和大家说的话是再次重复营销和定价的区别。那么营销上面我们讲过很多细分定价，比如说按人的这个背景、受到教育程度、收入水平是吧？性别、居住的地区来进行细分市场。那么就说有很多细分市场的方式。那么我们来看营销的话，书籍里边有很多把市场进行细分的方式，但是很多方式从定价的角度来讲是没有用的，是浪费的。那么接下来从定价的角度，我们来进行怎样的细分？我们要按照我们的重新定义，用我们的3C 的这个框架来定分。来细分，那么对不同的顾客服务的成本，和顾客买我们产品的不同的成本，不同的顾客的价值，以及对不同的顾客他的竞争性，究竟我们的竞争对手和我们的竞争有多么厉害，来进行重新市场细分。所以我说啊，这个市场营销学介绍的很多东西啊，从定价方面来讲，真的是误人子弟。真的是误人子弟，改变了我们的思想，让我们做的很多东西和我们的收入啊、利润啊，就是根本就不是一条路上的人。所以我们要重新学习市场细分，按市场细分的方式，就是按照成本、顾客价值还有竞争者来重新细分。为什么要这样做？因为这个最直接影响到我们的定价，是吧？最直接影响到我们接下来的收入和利润。原来营销这个那些定价，这个真的是不是为了符合我们企业追求收入、追求利润的这个目的的，是吧？有的时候我在想啊，我们这个营销搞的市场细分的这个办法是给谁分的，是吧？把顾客按性别来定价，按照这个收入来定价，教育背景都定价。如果他没有什么关系，这些和我们的收入和我们定价到最后没什么关系的话，细分它干嘛？我们细分消费者，就是为了接下来我们的收入、利润做准备，为我们的定价做准备。如果是这样的话，我们不管你是男的女的，不管你受过教育还是没有受过教育，有没有上过大学，只要你的价值对这个产品是一样的，我们就把你放在一个类里边，是吧？如果你这个购买这个产品或者我们服务你的成本是一样的，我们无论别的什么背景、都肤色、什么种族，我们都放到这里边来。是吧？关于这个消费者市场的竞争，我们也按照同样的办法。那么这个是最直接的，和我们的利润收入是挂钩的。所以我们以前市场营销分那么多细分的市场的方式干嘛用？是吧？所以这里边再次反映了，就是说我们这个营销和定价有很多的冲突，有很多的冲突。为了收入和利润着想，我们同学们，你的脑海里的框架必须要推倒重建。推倒重建，重新认识如何做最有利润和最有收入这个影响的市场细分的做法。市场细分的做法就是仍然是我们的3C 框架。所以我们来看看啊，细分市场在这里就说买方呢，在成本、价格敏感度或者消费者的价值在竞争方面有一定的差异。虽然有些消费者可能他在购买产品的成本，说我们服务他们的成本以及他们的价值是一样的，但是对他们的竞争不一样，也就是说很多厂家盯准他们，哎，我们这个可能仍然采取不同的价格，是吧？那么在其中两方面一样的话，如果一方面不同，我们也要反映这样的不同。所以这个，那么在这里我们要知道，那么消费者和我们的竞争对手不一定会配合我们的行为，那么这个里边我们就要考虑了，要考虑。所以在这里边，我来教大家一些价值，消费者价值系。市场细分的做法，市场细分的做法，这个直通收入和利润，直通收入和利润，咱不玩虚的。那么我们来看看，先来看这一个案例，Steinway，这是一个小的纽约的钢琴制造商。我们弹钢琴的朋友有没有？现场，我弹，我正在学弹钢琴，Steinway。那么是钢琴这个。那么是钢琴业里边最有名的品牌，Steinway，是吧？你看郎朗啊。弹的琴都是 Steinway 的，是吧？那么当年在19世纪那个时候呢，这个钢琴刚起步，买的人很少。那么这个钢琴这个创业者呢，也是制造商创业者的女儿想了一个办法，
那么改变了，就是扩大了这个市场，扩大了很多。我们看看这女儿做的什么。那么现在我们在看来有点司空见惯了，但是在那个十九世纪那个40年代、50年代那个时候还是很新的。她女儿第一次产生并实践了出售钢琴的时候提供免费的钢琴课。我们现在看来就觉得，哎呦，这个太小了，怎么这个还新呢？在那时候是新的，那个时候就没有这种出售就是出售，没有教课这种理念。那么这个呢，就是到最后非常成功。那么我们今天再来看这样一个问题的话，这个非常符合我们的价值细分给顾客。怎么价值细分呢？我们来看买钢琴的，我们怎么来分类？有两类顾客，一个是新手，一个是职业，就说已经熟手。那我们来看看生手和熟手。首先我们要考虑他们在购买我们产品的时候成本有什么区别。生手不太知道，是吧？生手要学习，问很多问题，他们这个过程里面有很多的购买壁垒，是吧？那么还有顾客的这种价值，你们新手和老手。你比如说我是弹钢琴的新手，我刚才先学了一年，那么老手就是说这个已经是职业的，那么职业的当然他们的价值就会更高，是吧？他们要用这个钢琴进行表演的。那么这个时候呢，我们就会出现了两种顾客群。一类顾客群是新手，他们购买的成本比较高，再一个他们的价值可能比较低。那么第二类就是熟手，他们已经很熟练了，他们购买钢琴的学习成本很低，但他们的价值会很高。那么这个时候呢，我们就要采取差别定价法，就是说前边那一个顾客群我们就要定的价格就比较低，那么我们又不能说直接的价格比较低，我们怎么办呢？我们奉送钢琴课，奉送钢琴课，是吧？那么在这个时候呢，奉送钢琴课对所有的顾客都是提供的。那么你也不能说你是老手我就不给你提供，但是这个时候我们想到老手即熟手，即使我们提供钢琴课入门的，他们也不上，他们的水平早就超越了这个东西，所以在这里呢，我们就说在企业的实践中啊，好多要给顾客一些额外的一些东西，是吧？额外的一些服务啊，一些别的产品啊之类的。我们想我们给的时候是要给谁，怎么给，在这之前仍然要对消费者进行价值分析，最后才决定这个具体的这种做法，所以这个呢就是价值细分法，把顾客按照对产品的不同的价值以及对我们企业不同的价值进行细分，你看我们这个市场营销里面讲了很多关于市场细分的例子，最关键的价值细分就没有，都是按照消费者的特征、收入、性别、受教育程度按这个来细分，那些对于我们的收入和利润可能没有任何关系，是吧？只有按照这个才能和我们的收入和利润正好完美的对接起来，所以我们的市场细分要重新学，这个对。好，我们再看很多别的方面的细分呢啊，在很多时候呢，从表面上来看，企业呢有很多对买方身份的细分。这个刚才我们也讲了，就是说，学生证、老年人、老年证。是吧？按照这些，有的时候我们看到会制定不同的价格。那么，上午我们也讲了，为什么要这样做？什么时候我们不给他们优惠，甚至要给他们要更高的价格？其实做这个之前，我们首先进行价值细分，才想出来的这个名目，学生优惠票，对对对，老年人，上午我们已经讲了。还有一种市场的细分呢，是基于地理位置的细分，也就是同一个产品呢，你购买的产品的地方不同，哎，可能这个价值就不同。我们进行这样的细分。我们上午讲了爆米花的例子，那么我们在座的这个企业高管和经营者，就是创业者，我们想想你的产品、你的服务对不同的消费者有什么样不同的价值？那么是不是在同一个地点，一会儿我们会讲到时间，在同一个地点它的价值不同，如果在同一个不同的地点价值不同的话，哎，我们要想到如何把这个
来体验出来，是吧？那么最有趣的例子啊，我们登山，上次我登山啊，那么这个登山的时候就会发现，哎，太细了。正好我们讲了矿泉水的例子，你看这个同一个矿泉水，如果在山顶上卖，和山腰来卖，或山底下卖，哎，价值就不一样，是吧？价值就不一样，对于顾客来讲。那么这个可能爬到山顶的时候是最饥渴的时候，最渴的时候，那么这个有可能，哎，这个水的价值就更高。当然成本也是一个这样的问题。所以诸位的这个产品，我们想是不是在不同的地点，它的价值会不一样。所以我们有很多这样的例子了。你比如说线上购买和线下购买，有的时候我们会制定不同的价格。那么现在这里问大家一下，你看我们你觉得线上价格贵还是线上价格贵啊？你确定？在什么时候线上应该更贵？对对对，所以有的时候我们要进行换位思考，我们看到一些现象之后，我们要想它背后的例子是什么，背后的这个原因是什么。上次在美国呢，我也碰到这个梅西百货的这个副总裁，他也给我们讲了他们的定价。他们说一般的人们都觉得线上的产品啊应该比较便宜，他说我们知道在梅西平均呢、啊、我们说是平均线上比线下贵。他说呢，一般的人不知道，总以为线上便宜，其实我们卖的就比较贵。那这他说了有两个重要的原因，一个是线上啊是针对于整个市场的，谁都可以到线上去。那么线下这个商店呢是针对于当地的市场。他说这样线上你必须定的要非常高，否则的话你风险非常大，你影响的是整个市场，是吧？所以线上呢就很少搞促销，那梅西百货。那么线下的店呢经常搞促销，他们总体上一算，线下的比线上的便宜。线上的便宜，所以有这些例子，就是说不一定说线上的一定要便宜，我们一定要根据企业具体的经营来做，是吧？来分析。那么麦当劳也是在不同的地点，它的价格不一样。比如说我给大家举一个例子啊，那么在美国呢，在国内我还不太熟悉。那么在美国呢，有很多高速公路的休息区，休息区里边是有麦当劳的，我不知道我们国内有没有啊？那么就是。大家觉得是高速路路口的麦当劳和市中心的麦当劳应该哪个贵？高速路，那高速路为什么会贵？对对对，所以我们现在就会发现呢，那么麦当劳它是这样分析的，是吧？那么高速路路口就是说竞争比较弱，再一个都是多数是生客，过路客，没有回头客。过路客呢，好多他也不知道当地的消费水平，下来之后看到麦当劳就买了，所以这些人呢，反正他已经到店里了，他看到价格的时候他已经在店里了，那买了之后他觉得太贵了，下次他也不会再回来，所以那么在高速路口的这个就会比较贵。所以我们接下来再看一下根据时间的细分啊，就是同一个产品消费者购买的时间不同，价格会不一样。那么这个在实际中例子也很多了，比如说我们的机票是吧，购买价格就可能会不一样。那么有很多这个还有很多餐厅呢，我对国内不太了解，在国外很多餐厅有午餐特价，在国内我不知道有没有，是吧？午餐特价很多商店里有。那我请大家想一个问题，什么样的餐厅不应该有午餐特价？你看我们有的时候有这个有的时候有的酒吧呀会有这种 happy hour， 中文怎么讲，这个现实就是说有的时候有这种特价，是吧？有些特价，那什么时候不应该搞特价？你看麦当劳从来不搞午餐特价，刚才这位同学讲了，我们一定要搞清楚商家搞这种特价的原因是什么。为什么有的餐厅要搞午餐特价？午餐大家时间都很紧啊，
是吧？我们要分析，大家晚餐一般觉得约了朋友去晚餐，晚餐的时间比较充裕，那么中午呢，他这个时间比较紧，那么一些地理位置不太好的这个餐馆怎么来吸引消费者中午来吃午餐呢？要给特价。那为什么麦当劳不能搞这种特价呢？因为它已经够方便的了，满足人们中午吃饭的时候时间紧的需要，它为什么要搞午餐的特价？所以我们在看待这些定价的时候，我们一定要理解它其中的机理，那也就是说，中午的时候人们的时间价值比较高，晚上的时候时间价值比较低，时间比较多。那么这个时候时间价值比较高，他们来到店里要省时间，那么就是说有的地方比较远的话，他们要花时间来，所以要给他们特价。所以大家一定要思考这些背后的这种原理。还是像刚才我讲的，我们要分清楚消费者有几类，谁的价值对我们比较高，谁的价值比较低，在什么时间比较高，什么时间比较低，然后决定不同的价格，最后想一个由头，想一个名义来实现我们的目的。那么这些企业都是从收入和利润角度出发的，是吧？收入和利润角度出发的，我们不能就是跟着别人只喊口号，要知道它背后的这个缘由。好，那么我们接下来看另外一个案例啊，这也是非常有意思。那么现在呢，我们都讲啊，现在人工智能啊，这个大数据发展都很快，那么还有这种人脸识别啊，现在进入到这个阶段。那么可口可乐呢，我们看它很早以前呢就开始在做实验，做它的自动售货机的实验。那么这个呢，我们看看它是怎么做的。我们现在国内有很多的自动售货机，那这里边的商机也是非常巨大，我们来看一下啊。那么这个根据纽约时报的报道，它在测试这个自动售货机，这个自动售货机可以根据天气的温度来改变价格。那么现在很多都联网了，这个都很容易，比如说机器啊和这个搞个芯片和这个互联网联系，知道外边的天气是在下雨啊，温度多少啊，这个自动售货机都可以知道的。那么它呢可以根据外边的天气来调整饮料的这个价格。我们想一想啊，在炎热的天气啊提价，在寒冷的天气降价，那么一天之内可能价格变动很多。是吧？那么现在我们在人工智能的条件下，这一点真的变得很有可能，所以那个我们想一想，这个是好还是不好？好，是吧？那么我们各行各业的同学也可以想一想，哎，类似的这种观念能不能在我们这个销售过程中，也可以得到体现？我们来看。那么这个东西呢很容易做，一个温度传感器和计算机芯片就可以搞定了。现在这都是小意思，那么这个技术讲非常的简单，那么我们来看一下啊，这个呢取决于啊，那么它也就是说可口可乐它为什么这样做，这个事情发生在一段时间之前了。它说可口可乐这种产品呢，我们一定要理解它的价值，它的价值是随着时间的变化而变化的，是吧？那么在早饭的时候它的价值就没有午饭的时候价值高，那么在温度高的时候它的价值呢要更高一些，应该更贵一些。那么机器呢把这个成为一种自动化这种可能。但是这个呢受到了很多美国消费者的抵制。那么纽约时报把这个新闻啊爆出来之后啊，美国消费者呢就进行了很多的抵制。你比如说这个报纸上就说，可口可乐你是不是赚晕了？你为什么不用个 X 光？ X 光更容易，直接看他钱包里多少钱，是吧？所以我一直在觉着，我们现在微信支付嘛，支付宝啊，那微信知道你里边有多少零钱，是吧？那么这个东西呢，这个信息也是有用的。所以在这里就有人说，哎，你为什么不用 X 光啊？有人会说这种话，媒体的一些反应。我们看更多的媒体反应。百事可乐这样讲了，说可口可乐啊，在剥削生活在温暖气候里的消费者。他对这个，比如说在南方，德克萨斯州啊、新墨西哥州啊这些地方，你对消费者就很不友好。我们对这些顾客很友好，是吧？在百事可乐，我们把
把这个事情做得简单，他们搞得这种更加复杂了。所以股票分析师说啊，这可能在寒冷的这个地区啊，或者如果今天接下来是个寒冷的这个夏天，不那么热的话，有可能引起价格战来，就是在这个时候降价，是吧？那么我们来看更多的反应，非常有趣。有一个报纸就说这是一种见利忘义的手法来剥削忠实顾客。还有一些英文，我们翻过来就说 long-headed idea， 就是说脑袋进水了，脑袋进水了。还有让人恼火，是吧？苏达混蛋 ，soda jerks 也有这样讲。那么还有一些最新数据表明，我们这个世界啊将会变成一种灾难啊。那么这个商家知道的东西越来越多，那么来剥削我们的消费者。所以我们来看看呢，就说这个事情呢是发生在很长时间之前，但是我们这个市场是变化的。我们现在很多啊那个厂家可以有很多的技术来制定不同的价格。你比如说呢，各位同学有的用苹果手机，我看都在拍照，有的用华为手机，有的用小米手机，你打打滴滴试一试，同样的起点和终点报价不一样，是吧？有同学说对，有同学说对，下次约一个同学同时从这一点到那一点用不同的手机品牌你试试，是吧？所以这个呢就是在以前成为不可能，那么现在呢你用的手机的牌子，你用的操作系统，对方都可以知道，都可以知道，制定不同的价格，真的是现在已经是越来越厉害了，越来越厉害了。我们用智能手机觉得比较便利，也给商家制定不同的价格带来了很多的便利，带来很多的便利。所以说这句话有可能就是要支持国货，是吧？便宜的手机，你达到的各种方面的报价可能是最低的。是吧？有些酒店啊，航空公司据说也要开始这样试验，不同牌子的手机起到的效果不一样，其实效果不一样。那么这个，所以这个人工智能时代啊，或者是大数据时代，也给我们的商家带来了很多的定价的这种机会啊，定价的这种机会，是吧？那么我们一开始上午就讲了，1%的偏差有可能导致20%的利润，是吧？像刚才我们说的这些技术的使用，那么对利润的影响可想而知，可想而知。所以我们来看看可口可乐在这件事上的反应了。可口可乐呢，它马上就发布声明了，说我们推出这个售货机是为了这个，不是来提高软饮料的价格，而是为了保证啊这个产品可以这个有足够的供应。如果天气很热的话，我们就赶快续货，防止这个自动售货机卖断货，是吧？只会增加我们旅行服务顾客的这种义务。所以但是消费者不信任这个，不信任这个，是吧？所以接下来刚才呢是根据时间来进行的细分，所以各位的朋友，我们刚才讲了，你可以考虑考虑你的产品是不是在不同的时间对顾客的价值不一样，来进行细分一下。那么接下来呢是购买数量的细分。我们购买数量经常会遇到，比如说你有客户来了说我多进货，你给我价格优惠，是吧？那么这个我们接下来讨论，就是什么时候你的顾客要买更多的货，但是要更便宜的价格你拒绝，而且说你要多订货的话我还要多收费。我想一想，所以也就是说这些很多的顾客在向你说我多进货的时候，你给我优惠的时候，什么时候你应该顶回去，你说不单有这个优惠，没有优惠我还要多收各种的费用，是吧？所以我们要分析什么时候顾客需要你的货更多，缺了卖得好他也需要你，是吧？他在大卖，他有的时候是需要你，需要的厉害，那么这个时候呢对他这些货对他的价值就更高，是吧？你又想想办法，有的时候不应该给他这种优惠。还有一种，你比如说有很多的货，如果更多的生产会给你带来额外的成本，带来额外的成本。你比如说我们晚上去吃饭，超过多少人有服务费，是吧？是吧？你如果一个人去的话没有服务费，你人多的话有服务费，这就是顾客越多收费越高的例子，
还有很多，还有很多。比如说买机票的话，你要是就是在网上，在美国反正是这样，你订一个人的机票有时候很便宜，你订多个人呢，哎，价格上去了，是吧？那就是说，在实践中有很多买的越多越贵的例子，越多越贵的例子。我们怎么来进行这样的分析？同学们，仍然用我们的三 C 框架，顾客买的多，怎么影响我们的成本？怎么影响顾客的成本？顾客买的越多，怎么代表他们的价值？怎么代表，就是说，怎么影响我们，是吧？还有买的越多，怎么影响这个竞争？和这个竞争有什么关系？所以我可以给大家举一个更有趣的例子啊。你比如说，我在我们学校呢，也负责我们中国项目，在我们商学院呢负责我们中国项目。经常有的时候，国内的大学呢派一些访问学生去交换学生，有的时候派一个两个的，还可以。有一次，一个大学说，我们打算派30个学生。那么接下来我们的反应就是什么？额外加费。为什么会额外加费？一个两个的学生可以插班呢，是吧？成本不增加，来30个学生要重新开班。重新开班之后，很多额外的费用就出来了。所以很多时候啊，顾客少的时候是便宜的，多的时候是贵的。所以在这里啊，也是警告大家，不要被多买叫优惠的这种思想影响你。你要多买优惠的时候，你要想对方为什么会多买，是吧？那么他多买可能代表了你这个产品好，对他的价值大，他好的产品旺销，他也很需要你。我们需要他的订单，他可能也更需要你。所以在很多时候，要我们经过这样的分析，会做出决定来，是不是顾客要多买，我们一定要优惠。有的时候你多买的话，像我们这个今天晚上，比如说你20个人去一个餐馆吃饭，他有服务费的，是吧？为什么要有服务费？为什么要有服务费？为什么多了有服务费？你这么人多来了更多的欢乐呀，是吧？你一个人来吃饭，你是一个人，没这么多快乐。你比如说来了20个人，你可能是个大的 party， 是吧？你可能有什么重要的商务活动，你的价值高啊，你的价值高，应该我们要收费多啊。怎么用什么的名义来说呢？服务费。当然他们会找出借口来啊，我们的成本比较高啊，我们的厨房做不出来啊，会有一定的办法。但很多时候他是对你的去的时候价值分析的，是吧？我们来看看，我们是开餐馆的，来一个顾客独狼，是吧？来吃饭的，是吧？来两个顾客，一男一女约会的，是吧？3个顾客可能是闺蜜朋友，来了10个人开 party 的，甚至有的时候同学会。这里边对这个饭的价值是不一样的，同学们。一个人来的时候可能是为了吃饱肚子，两个人来约会的时候那叫浪漫，是吧？那这个那么多个人来的时候，这是 party， 是吧？这里边很多的价值是不一样的，我们一定要进行这样的细分。当然也取决于我们这个餐厅的这个定位了，我们是提供什么样的东西。所以不是说人越多我们要越优惠的，很多时候人越多我们价格要越更高的，是吧？所以这个呢，这个观念一来的话，就让我们以后在当有的顾客要多进货和你要优惠的时候，你就要想一想了，脑筋可能突然一转变，就可能又带来很大的一个变化，是很大的一个变化，是吧？所以就告诉大家，不是买越多越价格越便宜的，很多时候买越多是越来越贵的，越来越贵的。所以我们来看看这个我们也可以根据产品设计进行细分，那么制定不同的产品的这个种类来起到这种细分。我举大家一个例子，你比如说我们如果有一个产品来统一定价，我们实际中呢就有很多不同的顾客群，他们的这个价值是不一样的。比如说我们这里有个顾客群 A， 它呢的价值是最低的， B 就是在中间， C 和 D 比较高。这个时候如果我们采取统一定价定一个价格的话，就会发现那么对于 C 和 D 这个产品太便宜了，对于 A 和 B 这个价格就太贵了，是吧？那么一个产品就会造成这样的一个结果，是吧？那么这个那我们来看看如何能改变这种情况呢？改变的情况呢，就是我们有啊
不同的产品就做到这种定价。刚才我们讲了联邦快递的例子，联邦快递的例子就是这样做的，就是这样做的。那么它是制定了不同的产品，其实产品是一样，它做一些小的修改。刚才我们讲了，有些包裹就多给它存一天，多给它存一天，就变成了第二个产品。那么这样的话把这个市场就细分了。那么这一点呢，一会儿我们有时间的话会讲到更多的例子，如何让大家把你的产品和服务重新进行包装，变成一个产品线，从而对准不同的这个顾客群，那么利润又可以有巨大的一个提升的机会，提升的机会。所以我们在这里呢，这个不同的产品就可以制定不同的价格了。其实产品小修小补，包装换一下，很多新的产品就出来了，新的产品出来了。好，我们这个软件这个行业呢，经常用这样的例子。我们软件呢，经常有不同的版本，不同的版本。那么就是说，就是这样包装成的，是吧？其实它软件我们知道它的这个它的成本是非常低的，就是一个盘，是吧？它的变动成本是非常低的，但是它卖出来的价格区别可以很大。它就是把有些功能去掉。有些功能去掉导致的，所以这个不同的价格。所以我们接下来啊，看一些具体的例子。具体的例子呢，我们就在实践中，我们看到很多这种定价的方式，我们来研讨一下啊，他们这个为什么这样做。我们第一个例子呢，是讲的就是说在一个购物商场里的一个牛排店，他们为其他商店的员工提供20%的折扣。那么他们这些顾客这些员工如果在晚上6点或者8点之后来就餐是这样。那我们来想想，我们在这个商场里面为什么要为其他商店的员工，有的时候是这个竞争者的员工，提供一些折扣。对。对，一个是高层之外，但是我们想想从这个价值这种角度，那么这个我们在商场里边有两类顾客，就餐馆来的有两类顾客，一个是来买东西的，买完东西他就走了，一个是在商场里商家的工作人员。那么这两类人对于这个餐他们有什么不同？一个是长期的，一个短期的。长期代表着什么？长期代表着一个可能是他们的长期客户，再一个整天在这个商场里吃饭的，会烦的。一个是熟悉，再一个会烦的，是吧？会烦的时候，它的价值会下降，所以今年1月份呢，我在夏威夷玩的时候，那么我们商那个酒店里面有那个服务生，我说：“哎呦，你们的工作很快乐啊，每天在这个天堂里玩。”他说时间久了的话。这个海看都不想看一眼，是吧？所以这个就影响到，就是说我们这个在商场里，我们要考虑到这两种顾客，其他商场的这个职工，对这个市场里边可能都已经腻了，是吧？他们的价值比较低，我们给他一个折扣，这个价格呢反映那个折扣，当然把他们的时间排一排。不要在这个热门的时间来，6点之前或者8点之后来。所以在这里面我们看到这些背后真正的动机好多都是价值定价。那么价值定价它考虑了不同的顾客群，不同的价值，那最后搞一个名目，就是职工特价，职工特价，是吧？那么这个我们再看更加有趣的例子啊，这个也很有趣。我们来看有些连锁这个连锁餐馆呢，它有这样的做法，我们觉得可能在国内也有这样的做法。它就说这个卖沙拉，一碗沙拉的价格是2.6块。如果顾客单点沙拉的情况下，如果顾客买了一名三明治，那么这个沙拉呢就只变成1.99块了。所以在两种情况下只买一次沙拉。所以我们想一想啊，就说为什么同一碗沙拉它的价格不一样？对，好，这个刚才我们讲了，可能就是连带消费，我们多卖一些东西，是吧？那么这个商家在做这个决策的时候呢，他其实是进行了价值分析。我们想想什么样的顾客只点沙拉，
减肥是吧？对健康比较在意的很多女性消费者是吧？这个如果这样的话，沙拉对它的价值有多大？高。谁点三明治？谁先点三明治？饿了的，或者说对健康不是这么在意的，是吧？那对这些人来讲，沙拉的价值不大，是不是？他为了吃饱，为了做这些东西，为了吃饱。那么这个我们知道，食品里边有个垃圾食品，在美国呢，很多零售业就发现了这个垃圾食品呢，什么地方最好卖？有的时候发现呢，是比如说这个卖建筑材料的，卖这个金属五金的这个百货店那儿，垃圾食品最好卖。哎，别人讲这个本来他是卖建筑材料的，是五金家电的，他为什么你要卖食品，卖垃圾食品？一定要卖垃圾食品？为什么？一个是消耗体力大，主要是男性顾客，是吧？男性顾客建材啊、五金啊，男性顾客比较多，他们好多时候对健康不是那么在意，是吧？当然消耗体力也比较大，所以很多店的时候他是搞很多这种垃圾食品。垃圾食品，所以我们在座的，我不知道有没有这个相关的行业的啊？你要想一想，是吧？你想一想，你同一个产品有什么样的顾客群，它的价值有什么不同，是吧？像这种垃圾食品啊，这些东西应该怎么卖法？你即使比如说在现场呢，比如说有朋友是做建筑材料的、五金啊之类的，以男性顾客为中心的，有可能你得搞点垃圾食品，是吧？垃圾食品。所以这个，那么这个这里的就看出来了，他就说，那么这种快餐店，他进行了这样的分析，同一碗沙拉对不同的人的价值不一样，不同的价值的人不一样，他采用这种定价的方式，就把这不同的顾客群分开，制定不同的价格，是吧？这样一下又很大的，如果你的沙拉就是说1.99元，或者就是2.6元，就失去了很多获得这种盈利的这种机会，是吧？这个也是要远远大于这个1%了，是吧？1%的这种调整，所以在座的高管和企业家回去之后，想想自己的产品有哪些顾客群，他们的价值对你有什么不同，能不能我们设定一定的名目，然后把他们区分开，制定不同的这种价格，不同的制定不同的价格，是吧？那我们做 B2B 的，你也考虑到，哎，你的这个消费者，哎，有比如说有大的这个顾客，有小的顾客，想想怎么这个价值是不是一样，那么我们制定类似的这种价格。这个好，我们来看看啊，还有一个就是关于旅馆的问题。那么旅馆呢，我们知道啊，旅馆有很多免费的服务了，是吧？那比如说这个电熨斗和熨衣板，一般的这个酒店，我们住在酒店里，如果屋子里面没有电熨斗和熨衣板呢，你可以找前台要，一般是免费的。但是酒店有些很多别的东西是不是免费的？你比如说在美国，我不知道在国内怎么样，你要在酒店里喝酒啊，他那杯子啊、冰块之类的，他给你送来要额外的费用。有些东西，也就是说酒店里边啊，有的时候是免费的费用，也有的免费的服务，有的时候呢是这个要收费的。那么这里就涉及到一个问题啊，你比如说在酒店里边啊，酒店一般的是提供衣服服务的，洗衣服、烫衣服，是吧？哎，他为什么要自己和自己竞争啊？要提供熨衣板啊？所以在很多时候，现在你看，现在这个很多酒店里越来越多不提供电熨斗和熨衣板，你必须要打电话要，它是有的，绝对是免费。那么为什么？所以今天同学们回去之后看看自己酒店里这个有没有，然后他为什么要提供这种免费的这种服务，和他自己的服务是这个竞争的？还有他为什么在电熨斗和熨衣板上表现的这么大方，在很多别的方面表现的不是这么大方，是吧？表现的不是这么大方，甚至有些商店里，有些你在冰箱里拿个饮料，他都要收费，是吧？但是电熨斗比这饮料好像更重要，为什么电熨斗要是要免费，你拿个饮料就要交钱呢？是吧？所以我们来看看，就比如说我们做这种服务业的话，我们必须要考虑哪些东西叫更优惠一点，甚至不要价格，不要钱，哪些东西不要优惠一点，是吧？那么这里呢，仍然影响的是我们对消费者价值的分析。我们想想，消费者在酒店里住，
什么样的顾客需要消酒店里的衣服的服务，洗衣烫衣服，什么样的消费者自己烫衣服。哎，马上我们就分出来了。比如说对价格敏感的要自己烫衣服，是吧？如果是价格不敏感的，他就要酒店的这种细分。其实他这样做就像刚才我们说的钢琴课一样，采取了免费的钢琴课，其实是把消费者的价值进行了细分，是吧？你就说价格比较敏感的，可能收入比较低的，比较在乎这些钱的，那么哎，就给你免费的电熨斗。因为不在乎钱的，反正他也不用这些服务，不用这些服务，他会用酒店里这些服务，是吧？那么刚才说了，为什么在房间里喝酒啊，提供杯子冰块这方面要收很高昂的费用呢？就是我们想想这个价值何在。在酒店喝酒的可能有同学聚会，朋友聚会，是吧？那么这个时候呢，你要知道他这个活动有很高的价值，很高的价值。我们郑教授说了，昨天晚上12点还在哪里聊天，那么这个时候的服务它有高价值的，一定要高收费，一定要高收费。所以同一个酒店的不同的服务我们要进行区分，有些是很慷慨，那么是免费的，那么有些呢我们就要多收费，要根据这个价值来进行这样的分析，这样一个分析。当然了，我们也可以拍拍脑袋。所以我这个中午吃饭的时候就听到了很多朋友讲，现在我们实践中很多的定价方案就是拍拍脑袋，是吧？那么拍拍脑袋呢，有的时候又就有拍错的时候。那么我们要进行这样的分析之后，哎，就可以把我们的精确度提高，精确度提高。所以在也就是说，在日常生活里边看到的很多定价策略，如果是做得好的话，这里边是很有门道的。当然也给我们市场里面也出现了很多定价做得不好，提供了很多的机会啊，可以思考的这种机会，是吧？好，我们来看一下美国另外又是一个美国邮局的例子。我们这次邮局的例子比较多啊，上次是成本定价。那么邮局呢，我觉得是一个行业，就是传统上的邮局呢都是政府支持的嘛。我们中国的邮局也是，美国的邮局也是。那么这个随着这个市场化的进程，很多的这个邮政系统也要求自负盈亏。那美国也是，美国我们来看看这个邮政啊，它在2007年做了一次很有趣的定价调整，非常聪明。刚才上午我们讲的例子就是非常愚蠢，每次都是加价加价加。我们看它现在做了一定的调整，我们来看第一个调整，在2007年第一次它发行永久性邮票。什么叫永久性邮票？就是说啊，以前的邮票呢上面都有一个价格，现在它没有了，它就说这个永久性邮票，也就是说你今年买了这个邮票，你比如说是4.1，明年的邮资变成4.5了，你就可以当4.5用，4.5用。也就是说它把这个邮票啊这个产品第一次增加了稍微有点更加多的投资的观念，是吧？那我们知道集邮啊，集邮有的时候有投资的概念的，就是我买这个比较罕见的这邮票有这个投资的这种作用。那么他把普通的产品做成了有投资，就是说投资味道的一个产品，也就是说永久性邮票你买吧，你现在买了之后将来的价值无论多高你都可以用当时来使用。所以那么第一次呢，他做了这样的这个尝试，历史上第一次，历史上第一次。我们不知道我们现在中国的邮政还有多少信件啊，他们邮资是怎么定的。所以我们这个哎，他为什么要这样做？我们想一想为什么要这样做。这样做的话是不是鼓励大家提前去购买，为未来去购买？当然有这种可能，但这种是不是有风险？是不是有些消费者本来以后啊要付高邮资的，现在只能付低邮资了，也有这种可能。但这些顾客我们想一想需要什么特征，必须要比较有钱。有钱的顾客呢其实价格不那么敏感，不是为了未来省几分钱现在买一大堆邮票。那么没钱的呢，他是价格敏感的，他也没有更多的钱来囤积这么多邮票。所以如果是这样的情况下，哎，好像风险就没有这么大，没有这么大。所以他这样做的。那我们来看看第二个啊，他做的非常有意思啊，关于形状的定价。那么这一点呢也值得我们思考。我知道在国内也是应该是这个就比较少，他就是这个信封啊，他第一次开始就是说按大信封小信封来定价，以前都是按重量的，
是吧？因为我们在定价的时候都要考虑到我们以什么来定价，我们可以按重量来定价，我们可以来大小来定价。那么这个比如说我们租车的，我们可以按照出租车的时间来定价，我们也可以按照公里数来定价。那我们按照什么来定价有的时候非常的关键。那怎么来决定我们按照什么来定价呢？好多时候我们要进行价值分析，还有成本分析，还有竞争者分析。那么现在呢，就是如果是大信封就是高价，小信封是低价。如果一个普通的大信封被折叠放进一个小信封，可以将邮费每件降低39美分，这还挺多的，差不多可以节省40%吧。你比如说本来我们要用一个大信封，现在折叠一下放在小信封里边，那省40%的邮资，那还是挺大的，那还是挺大的。所以我们来看看这个美国邮政为什么要这样做。我们想一想，为什么要按照大小信封来定价，为什么不就按照重量来定价？我们现在很多快递公司啊，不是大家有没有做这些行业的，都是按重量来计价，是吧？重量来计价。那么重量来计价，它失去的是什么样的机会？重量来定价，对，所以我们来想一想，什么样的人用大信封，什么样的人用小信封，什么样的信件是大信封的，什么样的信件是小信封的。我问问大家，合同用什么样的信封？大信封。重要的文件，大信封。大学录取通知书，大信封，是吧？但也有少数这也有折叠的，是吧？所以这些大信封的东西代表着什么？高价值，高价值，是吧？小信封随意折叠的肯定是一封信或者一个小的卡片，那么一个小的东西往往是低价值的。虽然不完美啊，大和小啊，它这个不完美，但是也有一定的这个关联度，一种关联度。所以它在历史上第一次，这是2007年采取了大信封定价。它要看你的，一个是看你的重量，再一个看你的大小，看你的大小。所以它这样做的话，就把提供服务所产生的价值更好的与价格来进行匹配了。所以同学们，也就是说我们增加收入和利润的很大的一个机会，就是要把我们的创造的价值和我们的价格尽可能的匹配。我们要想尽办法把它匹配。我们一开始也讲了，所谓定价就是要把我们创造的价值给它抓住。原来是按照重量来计价的就抓不住，有些重要的合同和凭信是一样的计算方式，都是按照重量，但如果按照这个大小来计价的话，哎，我们就把这个价值可以体现出来了，体现出来了。所以这个是很重要的一项发明，你看也费不了多少功夫，就是原来是按重量的，现在增加了这个信封的大小，是吧？所以再次就是告诉各位同学，有可能在定价方面是一个很小的变动，给你带来巨大的收入和利润的潜在的机会，是吧？不需要太大。你看邮政总局在这里也没有新买很多卡车，也没有新做很多事情，就是分了一个大小信封就实现了这个目的，是吧？虽然不完美，但是我们讲的你的精确度如果提高1%就是巨大的数字，是吧？那么我们在座的同学，在座的各位的企业，你想想怎么当把你创造的价值和你的价格更匹配1%，不需要太多，一点一点来，更匹配1%。什么样的顾客，我们的产品在什么样的时间、什么样的地点、什么样的数量，消费者购买的数量，如何把我们创造的价值更加匹配一点，1%就有很大的效果。你看这些企业他做的东西都很简单啊，同学们，联邦快递他把产品多让他在仓库里待一宿，邮政总局给他按大小信封来算一下，都是很小啊，都是可以做的。我们不需要开发新产品，不需要投资厂房车间，不需要买各种设备，这样一做的话就是巨大的利润和收入效果。所以这个我们再次回到我们前面讨论的，我们中国都有很多很好的企业的 idea 啊，产品都很多。有的时候啊，昨天晚餐的时候我也讲了，我说花样滑冰运动员啊，他最后得的分数有两部分，一个是技术分，一个是艺术表演力。那么涉及到我们企业家来讲，我们有好的产品、好的技术，那个是技术分。
那么好的这个艺术表演力就是这种软技能，稍微调整一下，那么这个成绩就很好，成绩就很好，是吧？那我们国内的就是各行各业也是这样了，就是我们的运动员出去之后啊，你看这个滑冰的之类的都拼技术拼难度，是吧？跳水运动员拼难度，那么有的时候外国选手你看，哎，他没有什么技术，他做出来的比较好看，比较好看，所以你看在这里面就是价值和价格更加匹配一点，更加匹配一点就起到更大的作用。所以这个，所以我们再看一个啊，还有这个它调价是不一样的，比如说一磅的包裹啊，这一磅的包裹如果是快递的，快递的包裹，那么就是它涨价涨了3.5%，如果是普通包裹，它涨价涨了14%。哎呦，同样一磅的价格涨得不一样，那么普通的包裹就是很慢的，快递的就是可以2天到啊，或者1天到的这种，它你看对不同的产品的调价范围不一样。哎，我们想一想，那么这里边就涉及到不同的争夺不同顾客群的这个竞争不一样。同学们，刚才我们说了价值不一样，现在可能是价值是一样的，但是争夺顾客群的竞争不一样。比如说这种快递2天的这种，美国有很多的快递公司啊，你比如说 UPS 联邦快递都来竞争这些顾客，但是对慢的这种包裹没有竞争。那没有竞争的时候，你调价的时候幅度就可以大一点，幅度又大一点。所以这一点呢，就涉及到我们在调价的时候要进行3C 框架的讨论。所以我们上午讲了，同学们今天的课如果你记住一页的话，就是那一页3C。这个3C 的思路要深刻到你的脑海里边，任何有定价的时候，决策的时候，这个框架必须首先在你脑子里出现。这个就是接受今天的培训和不接受今天培训的区别。不接受今天的培训，很多同学在定价的时候直奔主题，直奔那个数字。那么这个接受这个培训的，你的区别就是你有这个框架，任何的定价策略定价决策，你先有这个框架，然后用这个框架来分析不同的顾客群，不同的顾客，然后做出最好的决策来，最好的决策来。所以我们来看看这个，还有啊，价格的调整啊，并不一定意味着价格的提高。那我们来看看这个银行对账单，它是把价格从54.5美分降到了45.9美分，就是给银行的价格，给银行的价格这个就降低了这些。那么还有婚礼的请帖从6.3毛降掉了5.8毛，都降了。那么想想，哎，那个通货膨胀在提高啊，那为什么你要降啊，降价啊？仍然在这里涉及到对不同顾客群的竞争的分析。那比如说我们现在是这个互联网时代，是吧？好多的银行账单是电子的，婚礼的请帖也是电子的，在这时候必须要进行这样的调整。也就是说，不同有的是提价的，有的甚至是降价，有的甚至是降价，我们一定要进对这些呢进行分析，对这些分析。